手下留情，再来打过！哎哎哎！殿下好汉，我见得多了。像令狐兄这样的硬汉，我有幸还是第一次见。咱们俩不分胜负，就此把守如何？<笑>好啊！哎，贤兄果然是个机灵人。再等小尼姑跑远了，我要出快刀了。啊，
天兄，你输了。嗯嗯嗯嗯，哎，横山派的夷陵小师妹，恭喜你收了一个好徒弟啊！哎，天兄，嘿嘿，拜师了。<笑>小媳妇，又让我见到你，见到你我就宰了你！ 老将，倒完酒！叫什么叫？滚滚！令狐大哥，你忍着点。令狐冲，快到殿下临死吧！ 林师妹，你可知道英雄豪杰倾城刺绣？不错，本人酒足轻城刺绣的罗文进，你不从，你们司兄妹抢走了府尉表姐的打草野，今天再把酒出来，就免你一死。你可知道青城派最拿手的功夫是什么吗？不知道。哼，听说高明的功夫很多。不说也罢，免得说出来伤了和气。 最高明的法子，你说，我本来不想说的啊，是你非逼着我说的，可别怪我。是不是那招屁股向后平杀落雁式啊？胡说八道，咋的屁股向后平杀落雁式？呀！英雄豪杰，倾城刺绣。呀！ 叫三分青的百里爷爷，我就饶你性命。要是我叫，你教不教我跪拍的那招屁股向后平杀？啊！呀！令狐大哥，哎呀！令狐大哥，林师妹，我告诉你个秘密，府尉表决的辟邪剑谱。 林平之，他们大师兄，四兄，四兄，啊，四兄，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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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小尼姑也是个多情的种子，要是令狐冲不死的话，我看小尼姑非还俗嫁给他不可呀。<笑>